是这一个正向的循环，不用花自己的钱，然后这些钱源源不断的又进来，那就让人怀疑这钱跑去哪里了，流向哪里了。所以说我们现在大家比较知道，就是说有一个画面，就是说大概将近20年前，这个台中地检署有进去这个那个正南宫那边看过了哈。不过在那个之后，我们就很少能够得知说它里面的这一些实况。那而且哈，除了我们在谈它在那个台湾中部地区的这一些串联，台湾妈祖联谊会的串联之外，其实还有一个重点就是说，在这个两岸统战上的这一个角色，是两岸统战上的角色，这是一个对接的窗口。那所以说到了这个中国跟妈祖有关的相关的，包括是带团过去进香的这些，都是他们在带头，那中间就会有一些商机，那这个商机也是他们衍生出来的。是好，所以我们看到这个邓议员已经说明得非常清楚在这个整个过程当中，显然大甲镇南宫真的是扮演非常重要的一个角色不光是做慈善，他还会找很多的资源。那尤其跟中国的关系又是什么呢？因为在2014年呢，时任中国的国台办主任张志军来台在机场就发生了推挤冲突那其中呢，大甲镇南宫他们有个志工队就去机场接机，俨然变成了护卫跟保全他们立场也让人质疑。2014年6月，时任中国国台办主任张志军抵台时，机场爆发好几波推挤冲突，里头有台联动员的支持者，还有统派团体的人马，而当中还有一大群神秘黑衣人当起护卫军。我们发现，当时居然镇南宫动员了3台游览车，共150人前去帮他们做护卫、做守卫、开道。民进党新北市议员女参选人卓冠廷查阅相关判决书，从航警局提供给法院的文件中发现，在接机护卫的团体中，竟然惊见大甲镇南宫。到底是谁下这个命令？到底是谁下这个指令，让镇南宫变成是国台办的地陪，变成是国台办的保全？那我觉得这个是镇南宫的主事者严清标先生跟他的团队有义务要对大家说清楚的。镇南宫发动志工前去机场接机，动机和立场让人质疑。而张志军在台一连串参访行程抗议不断，其中在高雄甲仙，张志军刻意路过火山桥，当时镇南宫董事长严清标甚至亲自作证。原来这座桥就是海协会捐赠5.8亿元，交由台湾妈祖联谊协会所兴建。对岸要捐给台湾做重建的桥梁，都是由他们来进行相关的工程。那这样子的事情呢，我觉得一步一步会被大家检验出来，也会引发在镇南宫内部不同立场的人很大反感。严家几乎成了镇南宫代名词，家族的包袱恐怕让妈祖信仰多了点政治味。这个镇南宫还能有护卫队所以卓冠廷提出了质疑他说严家跟镇南宫的关系让信仰跟钱跟政治剪不断但是恐怕漏了一个就是黑道。正好这看起来这个镇南宫是显然是被黑道所把持嘛。那如果按照严清标这样的操作手法，他当个一辈子的董事长不成问题吧？韩国瑜也有护卫队对不对？那国民党都喜欢来个护卫队这一套，对不对？可是问题状况是什么东西状况是说，到底这个所谓的为什么我们现在开始谈妈祖，为什么谈镇南宫？因为这件事情对于严家的影响力跟立委的位置，坦白讲叫做相得益彰。我们先讲金钱的收入好了，金钱收入当然谈的都很敏感，我都谈公开的，包含香油钱，对不对？香油钱跟大甲妈绕境的时候，那些信众掏了就是1亿到2亿每一年。那这些钱人进去之后怎么花怎么用，是内部监督机制，外面的宗教法一直没有立法成功，所以说没有任何外部的监督机制，管不了。然后管不了，真没得管，真没得管。然后第二件事情呢，很多人都忘记了，大甲镇南宫有所谓 IP 授权费。就是它的所谓的智慧财产那种联名商品，我们授权你口罩大甲妈，然后呢所谓护身符大甲妈，包包大甲妈，包包大甲妈的包包，你以为很少？你知道今年多少家？300家 IP 授权费而且这300家不是小的那种手作坊第一个，它有跟 Zaspi 那个奇异果联名什么普渡礼盒。还有跟什么全联去做所谓芋头礼盒，所以说，它不是只有那种小的，而且光口罩今年疫情，对不对？
口罩就30家，所以说这些东西其实都是钱呐、它商品可能有上百项哦，上百项啊它不是还有一个线上商城啊，它还有自己的商城哦电子商城大甲妈哦大家都去消费不，得了，这些都是正经生意哦。我要强调，这叫正经生意哦。正经但没有监管的生意哦，这东西都是厉害，很清楚的。还有最大的部分是什么？有时候钱你没办法换到影响力，信仰中心的影响力是最大的。我由上往下讲，第一个政治人物，你看哦，政治人物你看，跟妈祖台湾基本上很多人信妈祖，你看2021年2月5号，郭台铭、王金平出席宗教活动下，妈祖祈愿是宗教的这个热点高峰。然后呢，2021年蔡英文参拜妈祖，跟朱立伦去绕境还愿，这其实是朱立伦选党主席的起手式哦。他那时候全程走完大甲妈哦，高峰。那我就问哦，在各个政治人物在做很多选举的起手式都需要去大甲妈，对不对？那你去之前他们要抢什么？抢福教，对不对？抢说位置，抢参拜的先后。请问，像柯文哲那时候2014年选台北市市长，是不是也去大甲妈？对，那这些东西要谁点头？谁决定可以服教，谁可以站在旁边，谁当董事长谁点头，对，这是很现实的嘛。我如果当董事长，我点头，今天朱立伦要跟我，聊一下，拜托一下，让可以被服教位置不要太差。那请问这个你来我往人情这样影响力有没有？有，当然有。还有大甲妈绕境一次。200万到400万的信众，所以政治人物都要跟着我刚才讲还高阶总统、市长等级嘛？那议员民代需不需要在那边说，我是不是参拜一下？有平安夜，要不要去吃一下？要不要添点香油钱？对。但我去的时候，董事长怎么介绍我？有差啊，大家给他支持一下。他可能开一个金口就500票、1000票。哇！那在地的议员，请问有谁会不尊敬他？所以这些东西是绑一起的嘛？就是他全部他是信仰、香油钱。IP 收入，甚至连分领哦，大甲妈有分领哦，分领都对方都回添香油钱哦，分领这些收入，还有所谓的信众，这全部是绑在一起，有人有钱，这全部都绑在一起的。所以要组个护卫队不难呐，护卫队太简单的啦，因为他们正头走都有护卫队，这太简单的啦。我的意思是说，为什么你看哦，Coco 姐啊，开始打这个大甲妈的时候，你看确实哦，声量直接往上飙升，因为它是个重要议题嘛，它牵扯到的是。当地信仰跟当地信仰被个人化、私营化的重要议题，我觉得这是完全两回事。我完全尊重当地信仰，可当地信仰有信仰没有问题啦，信仰完全没有问题，各地都有信仰。可当信仰被私人化、私有化、政治化，而且权力化，甚至涉及到两岸的统战化的话，该不该检视？要检验，刚好该检验嘛，检验这刚好而已。对，的确，严清标跟严宽恒到底你们的角色是什么？是在地服务吗？还是公亲？还是事主呢？来，杰明哥，因为他们现在掌握了庞大的资源啊，所以可能在塑造某些形象。但是有人就在问啦，为什么鱼肉乡民的黑道或是流氓，人家票还是会投给他呢？他是鱼肉。别的地方的乡民吗？然后造福本地的乡民是这样子吗？大甲妈祖是大甲人去供奉的妈祖，那么严清标是杀入人，但是他是杀入人却能够进到大甲这个镇南宫，这背后当然有浓厚的政治操作哦。为了严清标，还更改他们的章程说啊，因为他是台中市的议长，是广泛的大甲人。这样也可以凹，就这一凹就是22年哦。其实刚才讲的这个图是真的让人家非常震撼，这是放在2014年张志军来的时候，看到这些严清标，重点有2件事，是严清标，这是3件事哦。严清标台湾妈祖联谊会，还有办公室张志军访台那个盛大的活动，让大家印象非常的这个深刻。那背后所代表的两岸的这个角力怎么做的？我给大家一个图表，你就知道严家是怎么来起身的哦。那么当时我们都清楚，严家是以这个黑社会出身，这个我们讲这个有所有的案例可以大家都知道，然后接下来呢，就以包工程哦，就是做这个所谓沥青啦，还有所谓的这些水泥的公司哦，那么赚取了大量资金，它不够。他接下来就以省议员的方式呢，入主了台中县议长的工作。那你到这边已经政治，在1999年之前，其实严清标在政治已经是非常的辉煌。他那时候当了议长了。对，那时候是台中县，就是因为他可以当台中县议长，所以他是广泛的大甲人，才能进到大甲镇南宫当这个所谓的董事长。然后呢，他不以为他不够，他觉得他要加入宗教。
那宗教解读一句话嘛，透过妈祖来洗白他所发生的事情嘛。因为在这个1999年到这个2000年的时候，发生什么事情？他发生的就是1814万跑去用公帑去酒店花酒，而且同时间呢，他有枪爆案，他的一群喽啰对着一部车子开枪，棒棒棒棒棒。所以那时候是20年，他想用这个事情来洗白他过去所犯的这些黑跟金嘛。但是我觉得你这样就够了，你好好服务正南宫不？当他已在1990年成为这个宗教领袖的时候，他做什么事情呢？他在那一年的时候，透过第三地就跑去了福建。